波音公司由于飞机质量问题，接连发生2起事故，被全面禁飞后，一路亏损。前段时间还将255架飞机贱卖处理。外界猜测，波音此次可能要被水一战。本期为您解析，波音公司在被全球禁飞以后，近年来亏损非常严重。光是去年1年的时间，波音公司就亏损了119.4亿美元，相当于人民币823亿。现如今，波音公司正在大力寻求合作伙伴，不惜一切代价也要获取新的订单。前段时间甚至以3折的价格将255架飞机贱卖。对此，外界纷纷猜测，波音此次能够做出巨大让步，可能是要被水一战。禁飞对于波音来说影响确实很大，因此波音正在积极寻求世界各国发放复飞许可。目前已经获得177国的许可，但是却遭中国拒绝，因为中国对于波音737 MAX 系列机型复飞一事非常谨慎。中国在明确拒绝波音的复飞请求之后，也给出了拒绝的3个原因。波音想要复飞，就必须满足中方的要求。第一，波音公司的飞机并不满足中国的适航标准。此前波音737 MAX 就曾出现过重大质量缺陷，使用的防失速自动控制系统也不符合国际标准。第二，目前波音公司急于全球复飞，让中方对于波音737 MAX 质量的完全改进表示怀疑。按理说，飞机使用系统修改后，飞行员都需要重新适应，但是波音并没有对飞行员进行新一轮的培训试飞，只是口头告知了各国波音飞机的飞行员，因此中方有理由怀疑其可靠性。第三，波音公司仍然没有对外公布此前发生的2起空难的调查结果，这是对波音飞机乘客极其不负责任的行为。如果说波音公司始终做不到上述3点要求，中国将不会考虑复飞波音。对于波音公司来说，中国市场至关重要，因此波音才会费尽心思想要拿到中国的复飞许可。但是中国立场坚定，必须各方面要求都达标之后，中方才会松口。毕竟我国 C-919 大飞机即将交付，也处于抢占市场的关键节点，因此波音今年复飞的可能性应该不高。卢卡申科在讲话中披露了有关瑞安航空公司客机事件的一些最新细节。他表示，有关瑞安航空公司航班受炸弹威胁的消息来自瑞士，该信息同时发送到了雅典、维尔纽斯和明斯克的机场。当时该客机距离维尔纽斯仅70公里，但其靠近白俄罗斯核电站附近，他因此要求防空系统保持高度警戒。客机的转向有些不合逻辑，但是没有其他机场接收该航班。机组人员与航空公司和维尔纽斯机场进行了协商，最终决定在明斯克降落。卢卡申科表示，那些声称白俄罗斯动用米格29战机逼迫客机降落的消息是绝对的谎言。西方国家利用这一事件对白俄罗斯进行攻击，其中许多做法已经越过红线。据白俄罗斯媒体报道，爱尔兰瑞安航空公司一架客机23号因炸弹威胁紧急降落在明斯克国际机场，飞机经检查未发现爆炸装置，随后重新飞往立陶宛。24号上午11时37分，青春珠海号主题客机从珠海金湾机场顺利起飞，直冲云霄，飞往北京大兴国际机场。在青春珠海号惊艳亮相并首飞后，另一架名为活力珠海号的客机也将在年底亮相。除了机身喷涂外，2架主题客机机舱内也进行了珠海元素的内饰改造。据了解，青春珠海号、活力珠海号投入运营后，将直飞南航珠海至北京大兴、上海浦东等地的多个航班，成为珠海的一张空中名片，让来往乘客感受到极具珠海特色、青春洋溢、活力十足的空中旅途。9月28号、10月1号以及10月3号，青春珠海号将参与第13届中国航展的静态展示和飞行表演。2家公司在一份联合声明中表示，根据协议，一旦这家名为布姆的超音速飞机制造商生产的超音速客机能够满足美联航在安全、运营和可持续性方面的要求，美联航就将购买15架。同时，协议还包含有美联航可能将购买总数增加到50架的内容。美国布姆公司成立于2014年，总部在丹佛。公司研制出的第1架商用超音速客机被命名为前奏曲，可搭乘65到88名乘客，计划在2029年投入使用。布姆公司表示，这架飞机的时速可达到目前市场上领先的商用客机的2倍，因此如果投入商用航线，可以让飞行时间缩短1半。据估算，
全球对超音速客机的市场需求大约是每年100至200架。